龙珠超中的超蓝形态，如果放在龙珠 GT 中是什么水平？虽然说龙珠超与龙珠 GT 都是广义上的龙珠基作，而且作者也不是鸟山明，但是作为原漫画作者，鸟山明的认可度最高的则是龙珠超。也即是说，官方所公认的正统剧情其实是龙珠超而并非龙珠 GT， 因此想要进行跨次元的战力比较的话，很明显是一件不可能的事情。但在龙珠超里面，赛亚人的超红与超蓝形态其实都是超级赛亚人三之后的战斗形态，且超红与超蓝之间的实力对比差距并不算太大，因此也就可以勉强的相对应龙珠 GT 中的超级赛亚人四的形态。当然，如果我们想要真正的实现龙珠超中的超蓝与龙珠 GT 中的超四的战力对比的话，我们所需要引进的另一个参考体系则是龙珠英雄。在龙珠英雄中，不同次元的孙悟空与贝吉塔分别相遇在监狱火星上，超蓝形态下的孙悟空与贝吉塔合体成为超蓝贝吉特之后，勉强可以与恶之赛亚人堪巴交手，但是优势不大。而不同时空的超四孙悟空和贝吉塔合体成无极塔之后，实力明显比超蓝贝吉特要高上一筹，与恶之赛亚人堪巴交手明显比超蓝贝吉特要轻松的多了。一个值得我们去注意的细节，也就是在龙珠英雄中，无论是超蓝贝吉特还是超四悟极塔都是使用合体耳环进行合体的，基本上也就杜绝了不同的合体方式所加成的实力不同的争议。由此可以得出一个结论，就是龙珠超中的超蓝状态在龙珠 GT 中相当于超级赛亚人4的水平，但是稍微逊色一点，但自在极一攻状态下的孙悟空单人实力远在超四孙悟空及北极塔合体的超四悟极塔之上。你喜欢这个视频吗？希望你能有一些放松和娱乐的时刻，立刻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吧，并且不要忘了留下一个喜欢，订阅我。再见。